一早，检察官带队抵达柯文哲家门口，要入内搜索，但过程却一度受阻。最终是有人从里面帮忙开门，检联单位才得以顺利进入。但在柯文哲出面之前，各种风声可以说是满天飞。 传出一早6点多，检联单位就尝试打电话按电铃，但都联络不上柯文哲。因此，柯文哲被质疑早就知道检联会找上门，怕从大门被带走有损颜面，所以先出门避风头。但事后民众党证实，柯文哲其实一直都在家。 媒体人周玉蔻就爆料，柯文哲预计9月2号就会前往美国，而他的妻子陈佩琪则是8月31号就会先飞往美国。周玉蔻甚至说，柯文哲被带走时还威胁检联人员，这样做会酿成政治风暴。对此，民众党发言人吴怡萱表示，不知道周玉蔻是哪里偷听来的消息。柯文哲是9月21号才有可能会到美国参加国防论坛。这个3个月的请假，这个主席似乎要 有心理准备，要全力对抗这个金华城啊！我相信他应该也收到很多的风啦。今天呢，检调去他家，他也1个多小时的迟疑没有出来哈。 但周玉蔻也再次回击，陈佩琪原定30号晚间就要带小孩飞往美国，甚至说民众党的发言人是一边骂人，一边证实柯文哲准备前往美国的事实。也许就是时间点太过巧合，才会引起外界质疑。毕竟应小薇也被证实在被检联约谈前一天才想飞往香港。如今金华城关键人物一一到齐，是否有意逃亡阻查？检联也已经做好万全准备。东森新闻政治中心综合报道。